有劳工团体昨昏伫劳动部头前抗议，因是呼吁政府讲，若是要进行劳检，要有工会来陪同，安尼才会当保障劳工的权益。 抗议员职业工会甲公道连线伫台北市馆前路劳动部头前抗议，喊声爱劳动部甲限制放量，互地方的产职业工会嘛会当陪同做劳动检查。 有一些弱势的劳工，他是在产业工会或职业工会的保护伞的覆盖之下，可是产职业工会却在很重要的这个劳检陪同权上没有办法发挥功能去保障他们。 公道团体表示，台湾工会组织的条件要达到30人，不过真侪中小企业根本无法度组织，也是加入企业工会。这个劳工敢若会当加入产职业工会，不过政府这几天用处理关节、限食等等的手段，限制劳动检查法工会陪同检查范围，甚至甲产职业工会直接排除在外。因认为是无重视劳工职业安全的全面性。 劳动部在研商会的时候，竟然说，因为要顾及保护雇主的设施管理权，所以这个东西要综合考量，所以不开放。我们希望劳动部应该把这样的一个劳检的漏洞把它补好。公开辩论，开会检讨。公道团体呛声讲，劳动部应该中期会期紧急修法，开放关系企业甲产职业工会来参加。若继续将因排除在外，因嘛会抗争到底。劳动部职安署的代表接下定情书，不过无允讲要中期讨论。记者陈亚文、曾俊佑台北采访报道。